天河38年叛逃人界，天净司奉命捉拿。 天河念间，仙门大开，诛仙叛逃人界，祸害众生，虽有天境司许，征伐叛仙，保三界平安。 禀告静尊大人，叛仙虎蛟已被我等收服。慕容峰呢？可是又去讨酒去了？尊上，慕容峰简直目中无人。
他散兵游勇，不服管教，随他去吧。听说最近有不少仙灵在天净寺关押时伤亡，天庭已经责问下来，都给我注意，以后送判仙回天界之前不许有任何伤亡。夜莺，在，务必看管好判仙。是，望诸位各司其职，尽心尽力，共同维护三界平衡。遵命。走。这很危险啊，有话好好说。大胆慕容峰，方才吸食虎蛟修为，速随我等回天剑寺伏法。小贼，还我银子！爷爷说的。救人一命，胜造七级浮屠。你给我听好了，到时候连本带利一并还我。
这次出去不小心把银子给丢了，下次再买好不好？来，谢谢姐姐，拿着。来，你的。去吧，姐姐去。怎么了？那答应你的我可没忘。哇，孙悟空，这还差不多。大胖啊大胖，你呀可是咱们全村的希望，以后啊可不准流鼻涕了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你看这孙悟空多么威风啊，我长大了也要成为孙悟空那么威风的人。喜欢吗？很喜欢。你的伤已无大碍，喝了这碗药就好了。好你个潘仙，还不束手就擒！我是潘仙，可你也不是个凡人。爷爷，那小贼醒了吗？你干嘛？我们好心救你，你恩将仇报吗？哎，希儿，你先出去，爷爷跟他有话说。可是。放心，爷爷没事儿，去吧。多谢前辈相救。你伤得太重，是洛熙把你救回来的，要谢就谢他吧。这里是锦云村，潘仙也不止我一人，但我们从来没有害过人。喝了吧。那你们为何私自下界？披着天人的外衣而无所作为，不错也罢。你我既为天人，就应该为民造福。那村民知道吗？锦云村有锦云村的规矩，这里的仙人谁也不能暴露身份，所以这位是神，切莫扰了这份安宁啊。出去吃饭去了。走。新不新鲜啊？当然新鲜，您放心，这个鱼不错。不错。
慢走慢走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回来。进来，忙着啊。小贼。是你偷袭我在先，我警告你啊，你要敢伤爷爷半分，我定不饶你。那个，我的钱你什么时候还我呀？我什么时候欠钱了？是你把赌场给搅乱了，害我血本无归，这笔损失当然要算在你头上了。还七万更多。别跑！什么？小贼，还有银子！姑娘，过来看看，特别新鲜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原来是你啊！你有病啊！对，你可以证明我没有杀人。你真的杀人了？难怪那群人说要抓你。不是。我没有杀人，当晚我一直在赌场里准备抓一个判先。走，这就跟我回天津司为我作证。两位看看。没发烧啊，我看你是病得不轻，我凭什么替你作证？哎，你告诉我天津司是什么地方？你是什么人啊？您老爷放心吧，啊，今早刚打上来的，啊，这鱼还真不错，是是是。属下参见敬尊大人。幻月，华云逸叛逃人间数载，你知道该怎么做吧？属下定将他捉拿归案。前辈，多谢照顾，我还要赶回去查明真相，还自己清白，但你必须回天津司领罪，否则，医仙华云逸于天河三十年叛逃人界，吾奉天命，继而归案。慕容峰，你怎么在这儿？究竟发生了何事？看管叛仙的夜莺看到你，西施胡椒修为，胡椒死了。我整晚都在赌坊抓叛仙，我没有杀他。我自是信你的，但敬尊大人已经下令要将你捉拿归案。一定是有人要陷害于我。山有木兮木有枝，心悦君兮君不知，今日我就当没见过你。给我七天时间，我一定会给天津司一个交代。但今日他我必须带回去。你知道我们天津司的手段，是我动手还是……好吧，我跟你走，但别连累了无辜的村民。洛心，你冷静一点。你们究竟是什么人？你们为什么要抓我爷爷？
你爷爷他不会有事的。我是爷爷一个亲人，我求求你放过他。爷爷，爷爷，我要去救爷爷。洛奇，所以你的意思是你和我爷爷都是神仙？嗯，我只知道爷爷医术高明，没想到竟然是个医仙。那我岂不就是医仙的传人？你在嘀咕什么呀？没什么。哎，我爷爷犯了什么罪？你爷爷私自下凡是判仙，不过你放心，他在天境司不会有危险，七日之内便会送返天庭，听候发落。我不放心，我要救爷爷。哎，就凭你？这样吧，我们做个交易如何？来，请坐。我为何要与你交易啊？那天晚上我知道你一直在赌方，嗯，你带我去天境司，我替你作证还你清白，你带我去见爷爷就看一眼就够了，再说了我会武功也不需要你照顾。好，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。最近挺好的啊。还行，是吧？是是是吧？还好吗？好了。说，为何栽赃于我？我真的没有冤枉你啊！那天我亲眼所见。我去了后山，等我回来，我就看见你。等等，那日为何去后山？小神也知道，这后山乃千进司禁地，擅入者死。可是这有人叫我过去啊。是谁？我杀人了，杀人了，慕容峰杀人了，慕容峰杀人了。慕容峰，杀害判仙，还敢擅闯天境司，受死吧！不用追了。禀报尊上，慕容峰杀害夜莺，末将无能，未能将其抓获。大胆慕容峰！昔是仙家修为，有杀人灭口，定是他所为。来，本尊定会还遇害判仙们一个公道，给天庭一个交代。幻月出列。在。你和慕容峰是搭档，最清楚他的动向，三日之内必须将他捉拿归案。遵令。
我的医术不及爷爷，但是这点小伤还是不在话下的。你朋友呀，那我先走了，你们慢聊，慢聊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情打情骂俏？陆信，你怎么这么没出息啊？我受敬尊大人之命，来将你捉拿归案。人真的不是我杀的？那么多人看到你擅闯司灵殿，杀害同门，你还狡辩？为了一凡间女子，你真什么都做得出来啊！胡说！我是为了查明真相。真相？那你查出来了吗？我……算了，跟你也说不清楚。慕容峰，在你心里，我就这么不值得信任？七日之限还有三日，敬尊大人那里我会为你拖延时间，一切好自为之。神仙都从天上来的吗？那是自然，凡间哪有我等容易。不要理。哎，那你们天上有花吗？有草吗？有这样的集市吗？你们神仙不是应该飞来飞去的吗？喂，你是冰块吗？这么没礼貌。我在想，究竟是谁想要置我于死地？你们天际司啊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好地方。那日我一直在赌法，这点你可以为我作证。你别忘了，咱俩呀，现在可是一条绳上的蚂蚱。
就算我肯为你作证，别人也未必信啊。夜莺当日一提有人唤他去后山，然后就被杀了，这事一定不简单。不简单又怎样？凭咱俩，哎，是查不明白的。走，跟我去找高人相助。喂，这就是你说的高人？嗯，就他。我乃地仙土行尊，2000年的修为。小丫头，你可要叫我一声太上爷爷。哎，土行尊，天境司地牢后山有一处禁地，那里只有禁尊可以出入，你帮我去看看。不去不去。哎，这可是关乎我的清白。关乎你的清白啊？嘿嘿，关我屁事。哎哎，丫头，尊老爱幼懂不懂啊？我虽然不知道你有什么能耐，但是如果你愿意帮他，我就把这糖葫芦给你。你们这不是为难我吗？那天境司是什么地方？是我可以出入的吗？喂，你再乱动我就放手了啊。天境司早就知道你我的关系，我要是出事了你也跑不了。你们天境司的事何必牵扯我一个外人呢？我胆子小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哪儿那么多废话，滚。放了吧，去不去？这个慕容峰也不告诉我具体在哪儿，天境司这么大，让我怎么找啊？你们两个是什么关系啊？我们神仙是不能谈恋爱的。你们难不成……楠楠更不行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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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
这里便是司令殿地牢，关押潘仙的地牢。你看，你爷爷没事，只需等待几日，送返天庭即可。我的天，这是抓了多少潘仙呢？太可怕了！这几世都无法为玉寒吸食修为，竟腐烂得如此之快。冷苍行，你究竟还要多久才能找到复活之法？刚刚那个人怎么长得和你一模一样？慕容凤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这吸食修为，吓死宝宝了！天境司一定出了内鬼，但他为何要冒充我？最近汉仙伤我，一定不是偶然。
些被抓的叛仙，有危险了。爷爷，我要救爷爷。哎，罗西，走啊！谨遵大人，可还记得我曾跟您说过的令人起死回生的天罡之气啊？说了别叫我谨遵大人。是，大人，有重生愈合的天罡之气就在慕容峰体内，只要在月圆之夜吸取他的天罡之气，再加上我们收集的叛仙的修为，定能令夫人起死回生啊！得来全不费功夫，慕容峰，我早已把他视为眼中钉。如今他替我担了残害叛仙的罪名，我们再将其杀了，也算给天庭一个交代。天罡之气又能救了玉涵，这可真是一举多得的妙计呀！快准备一切，月圆之夜，我定会将其带回。哼！恭喜大人。涵如果不能复活，我一定要你生不如死。我们去救爷爷。这。你只需要听令办事，这些不是你该管的。慕容峰是我们缉拿的要犯，若你们知情不报，可休怪我不客气。我们村里没有叫慕容峰的，你们都走开，等我洛西姐姐回来，有你们好干的。你今晚所有人都得死。
多人，你行你上。谁？谁在说话？谁？那个神仙哥哥，我迷路了，我害怕。此地不宜久留，快走！爷，小心！爷爷走吧，快一点！你告诉我，
希儿，希儿。你告诉慕容峰，若想救这个女人，今夜子时来天锦司。你想好了吗？你事到如今，我个人的清白已无足轻重，就算赴死，我也要为景云村几十口人讨回公道。你疯了吧你！我可不陪你去啊！我一把年纪了，还要多活几百年呢。前辈，前辈，你怎么了？我快去救希儿。洛西怎么了？被人抓走了，让你今夜子时去天锦寺，否则等等，慕容峰，我陪你去。景村老贼杀了那么多人，吾等身为神仙，要为百姓拼上一回。雨涵，我们马上就能团聚了。恭喜大人，即将大事所成。哼，慕容峰。将会灰飞烟灭的。
这里交给我，你快去救人。好，你不再小心。慕容峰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我都等你半天了。门？哼，没有我呀，我看你怎么办。快点快点。可要冒充我？你总算来了，慕容峰。果然是你。为了将你引来，可真的不容易呀、啊！残害叛仙，杀人灭口，连无辜的老百姓都不放过。没错，我再给你一个想不到的惊喜。嗯。完成大计，我便还你自由。谢谨遵大人成全。没错，这一切都是我设计的，就是为了取你的命。你若想杀我，何必如此费力？天罡之气在你体内，配上仙家的修为，就能把我的爱妻复活。而这一切马上结束了，那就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了。
景尊，慕容峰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！住手！你再往前一步，我就毁了他！不要动他，放开他！你放了慕容峰，我就放了他。没有多少时间了。
惜。今天吧，敬尊大人。为什么？西施修为，就是为了唤醒慕容峰体内的天罡之气。大人，为今之计，只有先将夫人肉身保持不腐，待寻得天罡之气，方能起死回生啊。这世上根本没有重生之法，这一切都是我的计划。你残害众仙，我要替天行道。再加上我们收集的叛仙的修为，定能令夫人起死回生啊。慕容峰，如今他替我担了残害叛仙的罪名，我们再将其杀了，也算给天庭一个交代。这可真是一举多得的妙计呀、啊！快准备好一切，月圆之夜，我定会将其带回。恭喜大人。你囚禁我，废我武功，毁我容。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大人，大人饶命！饶命啊！啊！大人，我一直在等待着报仇的这一天，懂吗？我自由了，三界太平了，我自由了，自由了。
儿媳，从今往后，天上的云是你，吹过耳畔的风是你，花开花落是你，所及之处亦是你。你想看的万里河山，天上人间，余生便让我替你都看了吧。天镜司设立百年以来，缉拿叛仙无数，但你们有没有想过何谓叛仙？为民造福者谓之正贤，与民作恶者谓之叛仙，天人两界自有法度，然法不外乎情。自今日起，天镜司绝不冤枉正贤，也绝不放过任何一个叛仙，公正执法，保三界安平。谨遵朕殿使教诲。属下妙哥前来报道。